在很多年轻人的观念里，家里老人给自己带孩子好像从来都是理所应当的事情，倘若不给带肯定会被记恨一辈子，或者受到这样的指责，不带孩子以后就别指望我们养老。有些老人热脸贴着孩子们的冷屁股去带孩子，结果还被嫌弃得一无是处。不是说带孩子方式不科学了，就是说太娇惯孩子，好像全世界只有中国的婆婆最凶，中国的老人最落后，大多数的白领都需要自己的父母来帮忙隔代教养孩子，朝九晚五，下班能赶上回家吃饭饭就不错了，万一再只有上班没有下班时间，加班成家常便饭的外资500强企业一周都见不了孩子几面。若是祖辈出于某些原因没办法帮忙带娃的，那就逼着小俩口做出抉择，要不就夫妻俩有一人全职回家带娃，要不就狠狠心直接花钱送小托班去，要不就心有忐忑的请回一个不知靠谱不靠谱的保姆。但全职回家带娃三年，一般事业就出现明显断层，保不齐要重新来过了。送早教机构小托班吧，携程亲子园出的越同世界游的眼前，至于找靠谱保姆真的跟买彩票似的，太讲运气了，运气佳皆大欢喜，运气不好没准就要上社会新闻了。难怪毒鸡汤有人在抱怨隔代教养有多糟糕之前，若能思及此，对祖辈有再多的不满都该咽回肚子里。你以为老人真的就都那么迫不及待的愿意给你的孩子吗？他们养你育你，既然花费了数十载的功夫，退休之后非但没有自己的生活，还要扒回一任来带你的娃，那是情分不是本分。如果我们可以听听长辈们的心声，也许就能有更多的理解和反省。其实带娃真的很累，毕竟我年纪大了，腰腿都大不如前，抱孩子是很幸福，但我的老腰也快直不起来了，特别是孩子学走路的时候，我都累到腰椎间盘突出了。现在的年轻人太自私了，工作忙归忙，下班之后总有空吧，可是他们宁愿捧着手机也不愿意捧着孩子，连带着孩子一看到爸妈就要手机，还是跟着我吧。我觉得我陪玩的本事比他们当父母的可大多了，等你老了也别指望我。这都什么人说的，真没良心。身为父母，我把孩子养大可莫亏欠子女。龙应台说，父母是又有效期的，明知道有效期早已经过了，又怎能奢求父母还要帮忙把我们的下一代教养长大，又怎能一边享受着父母的庇荫一边还要埋怨隔代教养。教育家赛德兹就说过一句话，人如同陶瓷器一样，小时候就形成一生的雏形，幼儿时期就好比制造陶瓷器的捏土，给予什么样的教育就会成为什么样的雏形。所以孩子谁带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带孩子的那个人怎么样。但在很多年轻一代的观念里，隔代育儿等于反科学育儿，当然不可置否一些老旧的错误方式，但总的来说，单单就带孩子这事，年轻人还真没资格说老人。鲁迅曾说，儿童的行为出于天性，也因环境而改变，所以孔融会让梨这一方面，隔代教育有着不可比拟的前瞻性，成型人格，孩子从小的人格成长，身边的大人是唯一的导师。很多情况下，年轻父母尚未拥有成型的人格，在很多事情的处理、情绪控制上都稍显稚气，隔代老人已经形成了固定的三观，作风正直淳朴，能给予孩子正能量的人格影响。而且陪伴孩子是一件需要耐心的工作，很多年轻的父母自己的性格还不稳定，容易急躁，在照顾孩子方面反倒不如老年人的细致认真。诚然，很多老一辈的育儿方法不一定适用，甚至可能反而对孩子有害，在这时候需要的就是及时的沟通交流，让老一辈丰富的经验与稳定的心态，将更科学的育儿方法运用得更好，心理支持，
现在的育儿市场乱象严重，各类育儿书籍和信息铺天盖地，对新手父母来说遇上事时会不知所措。老人在抚养和教育孩子方面有着丰富的生活经验，并且老人的一些经验并不过时，而且还很有用，他们对孩子各阶段的成长和发展都比较了解，尤其在宝宝生病或者遇到其他突发状况时，他们更清楚应该怎么样去做。我经常从网上书上去看很多科学育儿的方法，有时候这些方法特别有效，但有时候就不能照搬了，并且他们在遇到问题时因为见得多了，所以比新手父母们更为淡定，更能冷静处理，所以同时也是给父母一种心理上的支持，让年轻父母们更有安全感，对解决问题更有好处。父母能提供给孩子稳定的家庭关系，晚婚晚育现在已经成了一种趋势，大部分人都是经过漫长的求学期之后，还要在职场上有自己的成就，能获得的一定的经济保障之后才结的婚，结婚之后因为年龄的缘故，所以都急急忙忙的开始要孩子。大部分夫妻其实在婚后不久便开始遭人怀孕，生子育人，所以对于很多新晋爸妈来说，他们面临的是新晋夫妻和新晋父母两重考验。在这个过程中，家庭内部可能出现各种矛盾，需要两人去磨合，如果让孩子夹杂在其间，对孩子无疑会造成一定的心理冲击。相反的，老一辈的夫妻已经经过半生的相濡以沫，两人的关系已经稳定下来，可以给孩子提供一个良好稳固的家庭环境，这对孩子的健康成长无疑是具有关键性作用的。学前教育专家肖威教授曾说，放下父母年轻没经验，老人过时育儿不科学的偏见，对此执念的人都是愚昧的。不管谁带孩子，一切都在育人本身，跟年龄时代都无关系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